行人命大，逃过了一劫。是桃园的强风，连货柜都被给吹落了。杨梅货柜场因为风势太大，结果被风吹翻，掉落的货柜砸到了行经的货柜车，整个车头被砸毁了。不过幸好车内的驾驶命大，他在听到声音的当下，马上感觉到不对劲，所以立刻低头找掩护，后来只受到了轻伤，躲过一劫。 救护车开到现场，绿色货柜车的车头被另一个掉下来的货柜重重压扁，变形到几乎整个报销。一旁的工作人员不敢轻举妄动，因为货柜车里面有1名驾驶受困。 树枝摇曳，旗帜飘扬，风势大到连货柜都挨不住。桃园杨梅东亚货柜集散站，因为强风，叠起来的货柜经不起强劲的风速，整个倒下来，不偏不倚，就这么砸中车头。消防人员将车内1名驾驶救出来，但奇迹似的，他全身上下毫发无伤，只觉得头有点痛。好险的是，他人算瘦小，所以他没有受伤。然后 我问了一下患者说当时是什么情况，说他听到声音要倒下来的时候，他就赶快弯腰往下躲，然后就货柜就掉下来。原来是这名驾驶体型本来就比较瘦小，货柜倒下时他听到声音觉得不对劲，马上低下头找掩护，还好反应够快，躲过一劫，算是不幸中的大幸。民视新闻周炳于桃园报道。